是什么嘛？你说。看看你饿了是不是，牛小怪？看他那饿的那样儿，还是憨憨好看。憨憨他们说你比我好看，真的假的？他们说你比我可爱，嗯。不可以，我要把你弄成不可爱的样子。怎么才能不可爱一点？我看一下。不，我不可以，不，不要，不可以，你比我可爱。把你耳朵收起来。哎，再怎么憨憨都比我可爱嘛！嗯，对对对，比我可爱。看来只有把憨憨给吃了，这样我就可以一直可爱了，可爱到肚子里了，憨憨好不好？我把你吃掉，这样我就可爱到肚子里了。嗯，同意。我哪里有闹他呀？我是在爱护他，呵护他，关心他，宠爱着他。我哪里在闹他？你说的我在整他一样，这么喜欢他，我怎么可能整他？我喜欢憨憨还来不及呢，我疼爱他还来不及。我怎么可能给他？哈哈，经得住诱惑的狗狗才是好狗狗，知道吗？你成功经住了诱惑，你是一条好狗狗。哈哈，你是好狗狗。哎，我这样好像他，哈哈。一模一样，有没有？真的是一模一样，我也觉得。因为他最喜欢把舌头这样。
那样。哈哈，你最可爱了。你的饭在马上就好了，我们等会放在这里吃好不好？放在桌子上给你享用。你是最靓的仔，你是最享福的仔，我亲手给你做的饭饭哦，你知道吗？你上辈子你是修了八辈子的福气，你是一只修了八辈子福气的狗狗，你上辈子一定做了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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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的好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辈子啊，真没有福气。你生下来就是个富二代狗狗，然后呢，还有这么美丽的女主人。你说嘴巴在干什么？嘴巴在干什么？嘴巴在咬我说，还有这么美丽的女主人给你做饭饭吃，你是不是特别的幸福？嗯，狗生无害了没？狗生无害了没？福气憨，我是福气憨，我是福气憨，我是一只有福气的憨憨。画风变好快。憨憨，给我挠一下，这脖子有点痒，挠一下。没有烤过、啊、快好了，我马上就快好了，我给他拿个碗，我要拿个碗去。